激光制导是如今轰炸机对地面造成准确杀伤的关键，但在空中轰炸最巅峰的二战时期却是没有这项技术的。那么以前的轰炸机又是靠什么来瞄准的呢？今天大兵啊，就来跟各位聊一聊这款价格堪比原子弹的诺顿瞄准器。轰炸机是一支强大空军必不可少的组成部分。当炸弹从天空而降时，意味着整个战场从二维拓展到三维，极大地改变了战争形态和进程。但早期的轰炸机只有机械瞄准器和简单的光学瞄具，轰炸精度很低，能不能命中基本上就是跟着投弹手的感觉走。但这种打法实在是太不划算了，毕竟轰炸也是一笔买卖，炸弹可是很贵的，往往投掷下去的炸弹价值已经远远超过了目标的价值。但由于精度问题，最终还没能把目标摧毁掉。对此不太了解的人可能会认为，轰炸机只要飞行到目标上空，并不需要精确的瞄准，把一连串的炸弹扔下去肯定能把目标夷为平地。但实际上并没有那么容易，即便我们站在20米的高度上，向地面的一个水盆中投石子基本上是很难命中的，更何况飞机还是处于高速移动状态。这意味着当一架轰炸机从 A 点上空投掷炸弹后，最终炸弹落到的位置会与 A 点相距甚远，因为脱离轰炸机的炸弹会继续沿着飞机的运动方向向前运动，它下落的轨迹并不是一条垂直于地面的竖线，而是一条与地面存在一定夹角的斜线，所以要想准确把炸弹投掷到目标上，那是相当困难的。因此，如何让轰炸机扔得准，就成了当时困扰工程师的一大难题。这扔偏了，不但消灭不了敌人，还会造成大量无辜平民伤亡，违背人道主义精神。所以各国都争相开展水平轰炸研究，推出了多种轰炸瞄准器。在这个时候，一个叫卡尔诺顿的人出现了。这个精于机械的瑞士人立志要解决这一高难度问题，他的研发也得到了美军的全力支持。这是因为当时美国已经确立了大型四枚高空轰炸机的发展路线，对精确度和高度有着极高的要求。在1924年，诺顿的第一种轰炸瞄准器研制成功，交付给海军，命名为 MK-11 型，但其测试结果却并不如人意。轰炸机在900米低空投弹时，只有一半炸弹进入直径34米的圆圈中，而且其复杂的操作也被投弹手抱怨。直到1928年，诺顿才终于将瞄准器的精确度提高到 2% 以内，并大幅简化操作。美国海军军械局也与他签署了一份价值 34.8 万美元的生产合同。在一年后，美国陆军航空兵也注意到了这款瞄准器，但在购买后却发现操作还是比较复杂。于是在海军的坚持下，诺顿在半年后终于带着全新样品回归，这就是革命性的 MK-15 轰炸瞄准器。据了解，美军为了研发这款瞄准器投入了高达15亿美元的研发经费，这个数目即便是放到今时今日仍旧是一笔巨款，而在二战之前就更不用说了。要知道，美国研制原子弹的花费也不过30亿美元而已。那么一个瞄准器到底有着怎样的黑科技呢？能让美国甘愿为其花费这么多钱呢？这款瞄准器由两部分组成，上方是瞄准镜，下方是陀螺稳定器，它们各自独立，通过连接装置组合在一起。瞄准镜部分又由目镜、机械模拟计算机和一套电机陀螺仪控制系统组成，它的内部结构非常复杂，到处是精密的马达、齿轮、杠杆和镜片，小小的身体内竟有着高达2000多个零部件，例如直流电动机、齿轮、电位计、离合器、操纵杆、凸轮、后视镜、陀螺仪以及专用组件。其中有一些零件需要加工到非常接近的工厂，这在大规模生产的设备中是闻所未闻的。诺顿专门在其工厂内留出了无烟区，以帮助保持无尘状态。而如此精密的仪器，自然就代表了它后来的维修之复杂。诺顿在研发该瞄准器时，首先要解决的就是它在飞机上的稳定性问题，因为飞机并不是始终水平飞行的，所以瞄准器必须要利用陀螺仪来使自身始终保持水平。而且飞机在飞行过程中会不断调整方向，而转向所带来的偏角也必须进行修正。而诺顿通过让瞄准器的稳定器部分与飞机的自动驾驶系统联合工作，解决了这一问题。解决完稳定性之后，就到了瞄准了。咱们前面也说过，飞机在投掷炸弹之后，理论上炸弹在坠落地面之前会按照飞机飞行的方向继续运动，至于运动的距离，这与三方面的因素有关：一是飞机投弹时的飞行速度，二是飞机投弹时的飞行高度，三是炸弹所受到的空气阻力。飞机的飞行速度和飞行高度都是已知的，
而炸弹所受到的空气阻力也可以通过实验计算得出。有了这三个数据之后，就可以计算出飞机想要命中目标，算出投弹时炸弹的飞行轨迹与地面的夹角。而它使用起来也很简单，投弹首先设定飞机高度、速度和航向，在诺顿瞄准器下方有一面反光镜，通过反光镜，投弹手可以找到目标并对准目标，之后投弹手只需要根据飞机的飞行速度调整反光镜的旋转速度，就可以保证瞄准器始终对准目标。一旦目标确认，机械模拟计算机就开始控制内部镜片始终跟随目标移动，投弹手再做一些微调，目标就稳定在十字线中心等待自动投弹。而传统瞄准器不能跟随目标移动，只能固定角度瞄准。该瞄准器的机械模拟计算机可以在6秒内能计算出所有数据，投弹手再也不用手动计算，也无需查询射表，有更多时间调整投弹，命中率因此更高。此时英国、德国的瞄准器都不能自动驾驶飞机，所以诺顿成为同时代的瞄准器中的王者。美国军方高层甚至放言，有了这款瞄准器，轰炸机从9100米高空命中目标也不是难事。陆航总司令亨利·阿诺德将军将其形容为就像把炸弹扔进泡菜桶里，从此人们以泡菜桶代指这款瞄准器。诺顿公司也在产品上骄傲地贴上了泡菜桶图案。不过实际战场上，诺顿瞄准器的命中率却没有美军宣传的那么强大，这是因为欧洲上空浓密的云层和太平洋上空强烈的风都极大地影响了它。毕竟仪器再先进，也要投弹手目视确认才行。有一个很著名的例子，在1944年盟军轰炸位于洛伊纳的化工厂，工厂占地757公顷，在对此第22轮轰炸任务中，飞机都装备了诺顿瞄准仪，并且投下了85000枚炸弹，然而只有 10% 的炸弹落入了这个757公顷大小的化工厂里，同时这些 10% 的炸弹里又有 16% 是哑弹，遭受多次猛烈攻击后，工厂在几个星期内又开工了。如此说来，美国投进去的15亿岂不是打了水漂？你还真不能这么说，毕竟你这产品要和同时代的对比嘛。要知道当时大部分的炸弹瞄准器都无法解决何时释放炸弹的问题，也就是如何确定飞机的垂直线要与释放炸弹时瞄准目标的视线之间的角度。因此相较于其他产品， MK15 确实可以称得上是同时代的王者了。美国海军对他寄予厚望，迫不及待地下令生产。陆航也希望大量采购装备到B-17轰炸机上，并称其为 M9 瞄准器。不过由于当时诺顿公司的产能有限，耗费几年时间扩张了6个工厂，才将将满足了美军的需求。在整个战争期间，诺顿公司总共为陆军航空队生产了90000台瞄准器，包括 B-17、B-24、B-29 等轰炸机，而单台瞄准器的成本约在14万美元左右，因此除去研发费用的话，生产这些瞄准器的成本就高达12.6亿美元。总计下来，这样一个小小的瞄准器在二战时的花费居然超过了27.6亿美元。看到美军如此先进的瞄准器，英国说不心动那是假的。虽然自家的 MK-14 稳定自动投弹瞄准器也不错，但性能还是要逊色于 MK-15 的。英国空军曾多次派人与美国海军协商，但最终都惨遭拒绝。但英国人并没有放弃，仍在不停地提高筹码，从瞄准器到舰炮平台，甚至不惜拿出当时英国最绝密的雷达技术，却仍未能如愿。英国首相张伯伦为此还亲自给罗斯福总统写信，但依然没有得到满意答复。这是因为随着诺顿瞄准器在测试中的惊人表现和宣传，它已经上升到国家政治高度，海军和国会都将其视若珍宝。该瞄准器在平时都会由专人看管维护，直到飞机起飞前才会进行安装。如果飞机坠毁，投弹手也要用瞄准器上的铝热剂将其烧毁。但即便是在如此保密的情况下，仍被德国获得了该瞄准器的部分图纸。但由于德国本身缺少重型轰炸机，所以这份图纸对于德国而言并没有太大作用。而此时的 MK-15 已然成为美军精确轰炸理论的技术支撑，海军希望用它打击移动目标，在敌舰队进攻前摧毁他们。在战争后期，诺顿瞄准器与雷达的结合下，在沿海轰炸中取得了不错的战果。到了1945年8月6日，埃诺拉盖一号 B-29 轰炸机用 MK-15 瞄准镜在日本广岛投下第一颗原子弹。虽然这次投弹足足偏离了目标243.8米，但在原子弹面前都无关大局。在二战结束后，轰炸机陆续配备了雷达、先进导航系统等电子装备，
除了使用瞄准器的光学瞄准轰炸外，使用机载空地雷达系统的雷达瞄准轰炸和依靠导航系统的导航瞄准轰炸等多种轰炸方式，也在一定程度上提高了轰炸的准确性。但这些方法都只能保证弹药投下一瞬间的准确性，直到精确制导武器问世后，弹药才能在下落过程中持续瞄准和调整，轰炸机才真正具备了指哪儿打哪儿的精确打击能力。如今各种先进的 GPS、 激光、无线电制导层出不穷，后来随着科技的发展，各国又研发出精确制导武器中的防区外武器系统，例如美国的 AGM-158 联合防区外空地导弹，它可以让轰炸机在远离敌方防空圈的地方投掷弹药，投完就可以立即返回基地，弹药会自主飞行数十乃至数百公里之后精确击中目标，决胜于千里之外的精确打击也成为现实。而诺顿瞄准器也走进了博物馆，成为人类战争史上的一段传奇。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对于这款瞄准器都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对本视频感兴趣的朋友啊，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咱们下期再见。